大家好，我是刘文雄，咱准备上去同一个坐电车，在这个路上，一会儿咱就上去了啊。这叫邢岗湾小学。哟，那个你都正个倒下去。哎，那以后这个咱那个坐电车别往里倒。这不到这儿越不得通不得通了。这最后今儿我又把三关那么一倒，这就全算丢。要是经常要是倒上乱了，全好了。哎，你现在有点走自己那个转什么也什么都通了。要不我觉得那个掉下那些叶跟那树那枝啊，可能在那脚缠着了又。又枝儿，又枝儿啊。嗯。我省事儿，短些的去跑完，觉得这样就疼。嗯，溜达的很，就怕就只要没塑料的东西都行。我看着这个破吧，现在是应该是没事了，轻动点是没事了，一会儿再讲，早睡得到。我也是想找那个最后弄点，先弄运用了，也是做。没事了。是正经的听。嗯。老好几天都听那个骨头后边有那个喘那个声音。喘气儿的那东西是吧？哎。我就知道快熟了。